电不是很足。我已经没电了，个人就拿走那个电了，我现在没有电了，怎么办？一百件疯狂事其中之一，由罗湖揸电动车去红山，你有试过没？Yo， 大家好，我是余夫人，欢迎回来我的 channel。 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今年继续赚多点。上星期我就回了深圳五日，租了三次的电动车，而今日就是第四次。我觉得我是有资格跟大家讲以下这个 topic 的，就是香港人如何不踩雷在深圳租电动车。上星期我遇过三个不少的阻碍，包括香港人不可以用回乡证租车，换不到电，以及换电之后塌不着的车。在未开始之前呢，简单讲一下你们最想知道的问题先。租电动车是不是考牌的？电动车牌俗称叫白牌，限速是1小时25km， 不需要考牌就可以驾驶的了。用回乡证可不可以租车的？暂时不可以，首次登记需要客服帮手处理，但是三月尾应该可以开通回乡证登记租车。在哪里可以租电动车？其实你在小红书搜寻深圳租电动车就可以找到不同的租车公司。今天的流程就是会教大家怎样在 Apps 租车、找车、停车、换电和还车的过程，所以今天的内容非常丰富，千万不要走开。首先我要讲一下我在哪里租车的，你可以在小程式里面找到万马租车，这个也是我一个内地的朋友开的租车公司。暂时的价钱来讲，我觉得是最便宜的，一个钟5元，一日都是30元，一个月就是260元，押金就是100元，还车之后一至两日就可以退回给你的。另一个优点就是在罗湖和黄岗口岸都有车租的，大家如果租车的话可以考虑一下。我们在微信小程式搜寻万马租车，上面的数字代表可以租车的数量，空闲即代表可以出租，最好先问了客服先，因为有机会是坏车来的。小程式入面可以看到车的电量和可行驶的公里数，见到空闲的车可以 click 入去，有不同的套餐可以选择，可以选择时租、日租或者月租。阅读完租车协议之后打个 tick， 跟住需要实名认证，记得在 WeChat 问客服，他会提供实名和身份证号码给你首次登记。罗湖口岸、黄岗口岸和大剧院站都有租车点，我会教大家怎样走去租车的地方。大剧院 D 出口一走出嚟咧，就会见到一辣的电动车，就是呢架啦 ，BM8730。我觉得呢架车都几新净，唔错。介绍翻我今日嘅装备，第一个私家头盔。点解会买头盔呢？一嚟就是卫生问题啦，二嚟就是上星期有几架车都是冇头盔嘅，我就喺附近嘅车行度买咗一个头盔啦。因为头盔80元啦，好贵。其实大家喺淘宝买咧，20几元都已经有交易。后面可以调校头盔嘅松紧。第二个我准备嘅嘢，之前踩单车喺淘宝淘嘅手套。如果你同我一样系比较重视卫生，可以自备头盔同埋手套。好，跟住之后的步骤就是开翻万马出行的小程式。呢架车就是我寻日租的啦，所以你会见到我累计时间咧系12小时24分钟，系为了 hold 住呢架车，为了今日拍片，所以我拣咗日租的套餐。咁我揿继续骑行啦。好。咁首先我哋睇下右手边系有 normal 同埋运动模式，咁我哋唔需要理佢嘅。第二个就系头灯向按5秒，你就可以开到呢一个蚀入面就有一个充电器嘅。当你要充电嘅时候咧，你就要揿呢个掣啦。呢一个掣就系解 P 嘅，我试下揿俾大家睇。
左手邊佢就係有遠近嘅燈啦，左右嘅指示燈、喇叭同埋定速巡航。發現咗一個好大鑊嘅嘢，就係佢冇咗個電話支架，我咪擺唔到電話咯。時間關係，我決定勾在這個位置。好啦，我要上車啦。直接去红山，因为我去红山仲有其他嘢做。全长23000米，1小时15分钟。如果前面有车或者人，我会让一让佢哋。毕竟我哋系新手上路，凡事都要小心啲。大家揸电动车有几个注意嘅事项？第一就系一定要戴头盔，前面嗰个就不规啦，佢冇戴头盔。假如被人捉到的话呢，应该就是要罚200元的。第二个只可以行非机动车道，即是不可以行马路。第三架车只可以载一名12岁或者以下的儿童，好像前面那个就啱了。同埋个儿童一定是要戴头盔的。如果不是呢，深圳區要罰2000元人仔。架車上面不可以有擋風被啦，不可以有高分貝的音響，可以有遮陽傘。其實我們現在租電動車都是需要客服幫我們用他的實名去登記我們才租到的，因為回鄉證暫時在這麼多間深圳租車的地方都是租不到。一陣子其實我是有些比較重要的事做，如果成功做呢，我就會買電動車的了，到時我就會將整個過程再話給大家聽。如果大家有興趣在深圳買電動車和上牌的話，就可以看我將來的影片。另外要注意的事項就是要遵守交通燈的指示，無論是剛才又或者平時，你都會見到很多美團的車手是橫衝直撞，但是我們不可以學咯。香港人要遵守交通規則。過馬路的時候見到這個斑馬線和單車的標誌呢，一定要走這一條單車標誌那條線。藍色這條線是可以走單車的，所以我這架電動車都可以走的。當我講一下有些什麼人適合駕電動車。第一，只要你懂踩單車的，懂平衡的，一定沒問題。第二，你有電單車牌更加沒問題。如果你這兩樣都不識的話，考慮一下你是否真的適合駕電動車。隔離是路軌，有一樣東西可以分享，就是上星期我啦、余大人和兩個朋友一起來深圳玩。咁咧，我哋就要租4架车。4架车点样租呢？当然要问客服啦。2架可以喺罗湖租啦，跟住就大剧院可以租1架，跟住皇冠1架。如果你拣万马租车嘅话咧，最好就系1至2个人。多人嘅话咧，我建议你找其他租车公司，可能会多啲车嘅，但系就唔会喺口岸附近。我找到一架劲靓的车咯，紫色的，好靓啊！这条路十分窄，人车都必须礼让。这个小朋友就冇戴头盔啦，会被人捉的。建议大家可以试下由罗湖去红山呢条路，人又唔多啦，同埋沿路嘅风景我觉得 O K 喎，又会经过火车轨啦，有啲湖啦，去一啲你未去过嘅地方，我觉得都几过瘾。嗰架系共享嘅电动车，绿色嗰架。一睇就知噶啦，条路冇人，所以我先会开定速。
在東門那些地方呢開25都覺得很快，但這裡開25我覺得是慢，因為真的沒人。這裡前面呢有幾架電動車，如果你們平時看到這些電動車應該都可以租的，又或者如果租不到就可以問一下客服。對面 有警察抄牌，應該沒有戴頭盔，所以大家一定要戴頭盔，否則要罰200元。我第一次見到交通警察人。您已偏離路線，哎呀，正在為您重新規劃，請確認行進方向，不好意思，向西出發80米後左轉，您已騎行較長時間，請注意休息。大家最好開高德的時候開埋聲，那你就不需要一直望住個電話導航了。終於來到紅山了，上次我就帶大家去了美術館啦，今次就入去圖書館看看啦。時間4:02，我頭先總共揸了兩個鐘咯，平均時速10km，最高時速5km，total 我就行了23km。我最后揸了两个钟头来到红山，算是破了我人生的其中一个纪录。虽然不是踩单车啦，是揸电动车，但是我都觉得很厉害，一个人可以做到很多事。最近看了简宁那套戏，现在充满正能量，没有事是做不到的。下一个 target 是不是减肥打拳？前面就是图书馆啦，那我们找个位置泊车。第二个流程呢就是教大家怎样停车，首先按个 P 掣啦，然后在个 Apps 里骑行中，那你就按暂停停车，暂时停车。可以 download 它个 Apps 的，叫慢慢出行，那它也都会有显示電池的數量，我現在剩下 40%， 預計可以走多 19km， 我就開了這個移動警報器啦，有什麼人接近我的車它就會嘟嘟這樣的了，那就完成的了。到了緣分站那邊，剛剛做完事了，現在就要回去紅山那邊的 Costco 了，難得來到紅山當然去 Costco 走一下啦。我由羅湖一路揸車來到紅山的 Costco， 前面應該有個 car park 的非機動車停車位。我又要臨時停車了。 OK， 好了，我們最後一站呢就是 Costco， 因為我有些東西要買給我老公，所以我們現在進去了，很少人了。
有一樣嘢勁想買咯，但係蛋係唔帶得過關嘅，$30啊！我最中意皮蛋啊！呢個 sell 好高啊，$87.9，日用加夜用，仲有呢個安心鋪20票，$76.9。好啦，而家要攞車啦。好，我哋去呢一个地方换电，9分钟。骑行是最绿色的选择，为你的选择点赞。而家过去咯。等一等，不要急着走，还没有教大家怎样找换电地方。系啵 ，sorry。首先喺小程式开慢马出行，换电嘅地区转做全国。跟住就搜寻附近比较近嘅换电地方 ，click 入去睇下电池嘅状况。呢度有一个54% 嘅电可以换，我哋再揾下其他地方，有一个77% 嘅电池可以换。妈妈，电不是很多。我已经没电了，前面有一个人就拿走那个电了，我现在没有电了，怎么办？幸好里面还有一个70%的电池。好牛！拔出充电头放在外面，预防座椅锁住打不开。一定要拔呢。拔出70%电的充电头，再拿出来。先把车内的电放进充电柜，然后插上充电线。将新的电放进去，连上充电头，记得要先开动电动车，才关上座椅。OK， 卡住咗。提醒导航开始，夜间出行。我哋呢架车可以行到33公里，翻去大剧院站系21公里，所以讲得切嘅。而家嘅时间系9:09啦，警示做 part time 咯，我帮我 friend 去最近嘅充电站换电，34% 电。夜晚做兼职中，呢个 part time 仲要系免费嘅，我帮人，人帮我，我又唔系一个咁计较嘅人。12点前翻到去罗湖过关就 OK 啦。如果你哋以后租车，个电可能系我帮你装噶。哇！哦！因为。呢、这个位置可能比较隔线，好啦，佢帮我开咗啦。只需要喺慢马小程式嗰度。选择还车，他说已经到达还车点，立刻还车，确定。要去回这里给钱，立刻支付$30。租了21个钟。希望今天我这个艰辛的旅程会带到一些资讯给大家啦。如果你想在深圳租车的话，可以选择慢马租车，又或者你可以找其他的租车公司都可以。大家有什么租车不明白的地方可以问我，或者可以问客服。最后就是大家出车的时候一定要安全驾驶。希望你们喜欢我今天这段片啦。如果可以的话就给个 like, share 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啦。下次再见，拜拜。